在我们现场，对，跟我们现场的观众打个招呼吗？大家好。我知道这一次胡歌先生跟这个陈导合作要拍这部网球题材的影片，然后之前也看到一起现身澳网观战，应该是在网球专业知识方面有很多的储备。这次跟陈导合作这个非常特别的电影项目，有什么样的感受跟我们分享一下？这次为了塑造江春这个人物是学了很多东西，对，包括武汉话，包括网球技术啊。那我跟陈导合作呢，我觉得是一次非常难忘的经历。没错，在这个过程中我可以看到陈导是如何把体育精神和电影艺术很好的融合在一起。没错，所以我也很期待这个电影对这个呈现。